就是没有中央研究院就是这个顾问公司并没有对这个就是这开发案对猛禽的影响，在这方面并没有提出这个答复，所以我大概就是提出我自己的观察。这个在目前来讲，就是在这个202兵工厂内出现的猛禽，就它的觅食区其实都已经等于说它越过了202兵工厂，到了中央研究院的后山，或者甚至在中央研究院的园区。所以不管是凤头苍鹰、大冠鹫或者松雀鹰，都在中央研究院附近的山坡或者是园区里面觅食。那么至于筑巢区来讲的话，在中央研究院这生技园区的预定地里面，按照这个顾问公司的调查，或者说我询问的一些这个兵工厂内部人员，目前的筑巢区是在兵工厂里面有筑巢区，可是并不是位在这个生技园区的这个范围之内。那至于在中央研究院目前来讲的话，像菱角鸮和台湾蓝雀在中央研究院有筑巢。那至于其他的像凤头苍鹰这些的猛禽，目前只看到它们觅食，并没有在中央研究院筑巢。所以中央研究院就说，只要你的树木种得够密，而且是生态树种够高大的话，或者说像后山中央研究院后山，它生物多样性够多，树木够密的话，通常猛禽就会过来觅食或者过来栖息。在目前的在生技园区的开发区里面，建筑物部分所占用的，就是它现在的占用土地上面，目前并不是它的有一些枫香树林，可是这些都是人工植的纯林，在它生物多样性并不是很高的状况之下，通常这个并不是就说属于这个猛禽的这个觅食区或者是筑巢区。然后另外有关于这个提到这个树木移植清单的部分，在目前的生技园区的预定地来讲的话，我们看到的多半都是人工所种植的枫香林，那么会影响到的主要是这些枫香树。至于真正的树木，可能因为细部计划没有做出来，可能就说没办法详细列出真正需要移植的数量。可是我想这个顾问公司应该可以预估大概可能会影响多少树木。另外有关于对这个居民的影响的部分，目前对居民的不利的影响，可能是主要是因为你增加了人员进驻，可能会有一些交通的冲击。可是对居民有利的部分，主要是增加了一个大的生态公园。在附近的在这个现在目前在这中央研究院早上或者傍晚散步的居民，散步的人多半都是附近的居民，已经充分的利用这个中央研究院的等于说一个好的生态环境，或者是生态质，附近是一个很多人喜欢去散步的地方。那么我们同意这个张晓峰的意见，就说这个兵工厂这个园区是一个台北市的，等于说是一个台北市的废。那么因为这个当初的埤塘都已经被填了，所以我们认为这个废是有点这个像是废气种的这样子一个问题，就是等于说有些地方被堵塞了。所以我们的等于说我们这个富裕计划，事实上等于说是把这些不好的这些堵塞的地方打通，让这个肺变更健康，而且让居民可以更近的去享受这个都市的肺。好，谢谢。那个世系补充一下。